现在就开始吧，先稍等，我要准备材料了。先稍等一下。回来了，我们就是先说材料，这个就是卫生纸用完的那个，最后一个那个，还有胶纸、气球、各种颜色剪碎的纸、剪刀，还有装饰这个的，就是这样，我已经就是这样装饰，你要什么都可以，只要有图画就 OK， 或者你要普通这样就 OK， 就可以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们先拿出这个卫生纸，然后先把它装饰完。对不起，我忘记跟你们说，还有一个材料就是橡皮筋啦。好，我已经把它装饰这样子，我们现在就我先暂停哦，那个东西不知道我去找一下哦。我们就把它找回来了。好，我先做好，然后这样可以把它包刚刚好的。对，先给它弄平，然后再不要给它弄松就 OK。先把它这样套就好，然后我们要粘上胶。就是以免给它掉下来。然后呢，这里你要把它盖起来，就再粘。然后呢，如果你想要像这样子上面漂漂亮亮的话，就要把它多一吐，这样子吐出来的地方剪下来。好，就是我刚刚有讲到，有讲了，这样就是再讲一次，是要给它这样剪破这里的部分，穿进去，对，然后我们要拿一个透明的胶纸来粘它这里的边缘，对，好了，我已经用透明胶来粘它每个气球的这里的部分，然后是应该像了吧，应该像鞭炮了，应该是烟花这样。好，我们最后应该是最后一个部分，就是好像有很多个。我们先拿出那个橡皮筋绑，如果你没有绑的话，那些碎碎的就是颜色会掉到这个洞去。我先把它绑起来。好了，就是这样。对不起，就是这样，绑了像鞭炮。好，我们就把这个颜色纸装进去吧。我们已经把它装进去，很少而已。好，试一下弹，厚一点，给大家看。1、2、3，弹不到。没了，我只是有少而已。对，
好，我们今天的这个烟花就到此为止，就到此为止。